快看快看，特殊的豆子，嘿嘿，这个离开豆我还是第一次见，吃了会发生什么呀？哎呀，居然直接出局了，那这个派豆又是什么？嘿嘿，居然是31415分呀！这里还有满满1园子的豆豆试吃，五颜六色的，还怪好看的，嘿嘿，我最喜欢吃豆豆了，快吃快吃！我们总共要吃够999999分才能过关，嘿嘿，这里居然还有一颗10万分豆，吃完就20几万分了，太棒了！哎，这些奇奇怪怪的是什么豆呀？原来是在办豆子展览，嘿嘿，还好你们被盖住了，不然我肯定把你们吃掉。自从出了10万分的大豆豆，这些小小的5分豆我现在看都不想看一眼。这边是豆子跑酷，我们一起跳上去看看吧，上面肯定是颗10万分豆，不然作者为什么摆得这么高？哎，居然只有一个开关呀！快看，豆豆展览的上面打开了，嘿嘿，蛋宝们，我突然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嘿嘿，我还是第一次在游戏里开飞机，等会我们飞到空中直接跳下去，不就吃到豆豆了吗？哈哈，我可真是个天才！哎呀，蛋宝们，这飞机还有点不好控制呢，因为开飞机还不是我的强项，差不多就是这里了，不得不说还有点紧张呢。我跳，哎呀，居然跳歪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再跳一次，嘿嘿，完美落地，这下终于可以吃到这些奇奇怪怪的豆豆了，吃完居然加了50几万分呀，太美味了！这边还有一艘私人游船，有什么用吗？哎呀，居然差点被我顶翻了，嘿嘿，居然还能开，还怪好玩的。哎，我怎么把它开到路面上了呀？船一动不动，不会坏了吧？哎呀，蛋宝们，我们快跑哦！这边有个流水线，打开开关后，好几颗1万分的豆豆就从里面滚动出来了，嘿嘿，太好吃了！现在我们已经吃了70几万分了，蛋宝们还记得起点的那个乘2豆吗？嘿嘿，吃完我们不就直接过关了？走你！